我是楊潔文，1981年中五畢業。其實呢，我是由幼稚園高班讀到預科完成，前後14年。我讀書的時候都很活躍的，我是自然學社和常識問答社的主席，亦都是戲劇社的副主席。中六的時候呢，有一個聯校領袖訓練營，我都是 OC 的 Chair。 在聖雷斯的生活我很開心，我認識到很多良師益友。我經常都說讀聖雷斯好像中三 T， 這三 T 是 Train my brain, touch my heart, transform my life。 83年讀完預科之後，我入了香港大學化學系。86年大學畢業，我就去教書。90年我加入了聖羅薩書院一間女校，一直做到2017年退休，總共前後27年。期間學校經歷了很多轉變，我都陪著學校一起成長。我由一個教師跟著升到做副校長，做了10年副校長，之後再做10年校長，直至2017年。學校也有一個細校舍在九龍，搬了去沙田一個大校舍。學生由我入去的時候只有19班，到我離開的時候30班。我自己有很多成功經驗，都希望可以分享給母校，幫母校出謀獻策。各位師兄弟，5月12日回入學校投票，選校友校董，支持我楊潔文，支持聖雷斯，你和我的聖雷斯。